欢迎大家好。Isaac，我是 Rachel， 我是 Isaac。我们今天要讲什么话题？我们今天的话题是有关于 Meetup。Meetup 是什么？ Meetup 是一个网站，然后它基本上它有不同的群体，例如说有把各式各样不同的爱好的人聚在一起。例如说我们有摄影的 Meetup，我们有 Chinese language 的 Meetup， 有 Pug Dog 的 Meetup。对，那种我不知道 Pug Dog 怎么说，就是那种狗。对，我也不晓得那个怎么说。没关系，反正是如果你有什么特殊的兴趣，比如说你日本的漫画有兴趣，你可以在网站上，在这个 meetup.com 找一些人。对，所以这个有点特别，因为不是有的时候是网站的朋友，这不是这个是亲自的要认识的。对，一定，要不然你不可以在 meetup.com 有一个 group。所以我们在 meetup.com 也有一个 group 叫做 Mandarin Mixer Meetup。所以就是所有中文的母语，或者是对学习中文，或者是对中文有兴趣的人聚集在一起。然后我们每个礼拜或者是每一个月都会有不一样的活动。例如说有纯粹的大家聚集在一起喝酒聊天，或者是例如说玩游戏之类的。对，有时候我们玩游戏。所以 meetup.com 有大的团体，有小的团体。小的比如说可能3个4个人会来。我们这个旧金山的 Mandarin Mixer Meetup 这个中文团体是蛮大的，我们有2500个人。我不知道，我忘记什么时候我是建立的，大概是6年之前吧。6年前建立的。哇，那现在数目一定会员的数目一定很可观。对，然后每一次都40个到60个人会来，对不对？对。所以等一下我们要去这个团体的活动，对，跟大家见面，跟大家聊聊天，叙叙旧，有新朋友，也有旧朋友。所以说大家在这样的一个频道，这样的一个机会，大家可以互相的聊聊天，或者是像我刚才说的，我们有一些学习中文的人士，他想要加入这个团体，然后跟大家练习中文，因为平常好像不太有机会去练习中文，也没有很多机会。对，所以我建立这个团体是因为我自己想练习我的中文。我没有很多，当然简单的机会有。我去唐人街，我就说我要这个，他们说呀，你中文说的真好。对，但是基本上没有一个深入的对话。没错。所以我就建立。其实我建立以后，我就发现，哇，我们这个那个成员的应该说70%是中国人。对不对？对，好像是。可能有的是超过70%，有的时候我到这个 meetup， 我就会发现我是唯一的美国人。有的时候。所以那好多机会给你练习，慢慢的聊，从东聊到西，大家每个都聊。对，所以很好，对我来说很好。所以我有点好奇，为什么中国人想参加这种团体？像你的台湾人，这是你的母语。如果我搬到欧洲，搬到有回去台湾，我不想找一个英文团体。因为世界上因为国际上面英文是我们的国际语言。对。我不用找机会讲英文，那为什么这么多人会来参加我们的 meetup？像这几次参加 meetup， 我跟认识一些新朋友，好像很多都是刚来旧金山，所以说我觉得参加这个是一个很好。就是打开你人际关系、打开你人际网络的一个机会。因为你总是从一个地方开始嘛。例如说，我们
从工作，然后工作之余我们参加一些活动，然后参加活动认识人，然后因为这是一个中文meetup，所以说很多只能说中文，所以我们要跟观众说，这个 meetup 不是说我是个美国人，我想用英文来讨论中文字，没有，对，只是一定要说中文的，禁止英文，对，不能说英文，所以一定要有一个水平，基本的水平。所以大部分的人都是，要么是出国中文，要么是在美国学了很长的中文课，学了很久的中文，对，所以来这边练习，算是一种沉浸式教学。就是你基本上就像你说的，都是用中文，然后跟中文为母语的人士一起交流，这样子是非常难得的。那你觉得，来参加我们的团体的中国人，会不会觉得我们老外，我们的美国人很无聊？我觉得不会，我觉得很好玩，就是说用来这边大家交流，然后互相学习。像我刚才说，很多人可能是才刚来旧金山，或者是才刚来美国，所以说很多事情可能不了解。可是透过这个管道，透过这个 meetup， 他可以认识新朋友，认识美国朋友，认识中国朋友，然后去聊一聊，去得到一些很多不一样的资讯。对。所以很有用。所以观众，如果你是学中文的，你一定，我觉得如果你住在一个城市里面的，一定要找到一个 Mandarin Meetup， 很有用，非常有用。然后对中国人来说呢？对中国人来说，像我觉得我们比较少，我们也可以借这个机会来练习如何在社交场合如何跟人家应对进退，如何跟人家沟通。因为我觉得对于我们中文为母语的人，这个机会比较少有那种社交场合的练习。我觉得大家各取所需，可能美国人学中文来这里练习，那我觉得中国人我们也因为这样的管道练习跟大家社交，跟大家互动，跟大家互通有无。好，那我们就到这里。所以我们下个节目我们要讲你自己的故事，好不好？好啊，愿意吗？非常乐意跟观众朋友分享我的故事。好的，谢谢。等一下见。好，待会见。